我是许道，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海豚与兔子。我是海豚，你就是那只小兔子。今天我带我女儿过来和你们一起开包我们新买的这一款水上的划桨板啊 SUP。 我们今天看一看它到底好不好用，带孩子出来玩合不合适啊。你看啊，这个大包它打开以后呢，里面其实就这么几个东西，我已经试过一次了啊。这就是打气泵，然后呢，这个就是它的这两个桨，然后真正的主体这个板子就是这样。这个新西兰刚好这个户外店 Torpedo 7前一阵打折啊，半价1200的东西，小几百块钱就拿回来。来，你帮爸爸一块弄开，来，1、2、3，走，翻开，再往后翻。你一个人就可以翻开，好，好嘞，好。你看这个板子打开也就是这么长，对吧？然后呢，我女儿可以坐在前面，我在中间拿板子准备带她玩一玩。然后现在我先把这个气打起来啊，我一般是会用那个电泵把气先冲起来，再用这个手泵呢把它这个压力打起来。这个板子呢是今年2023款 Torpedo 7最新款啊，然后它的型号是340，然后它最大的这个承载呢是150升，它的标号是290升，然后呢它的承重是150公斤，也就是150升啊。这样子呢，两个大人是没有问题，或者一个大人一个孩子出去玩都是没有问题的。气压呢差不多要达到将近20个帕斯卡才行啊，达到至少18、19，它的功能才够硬，在水里面呢才能撑住人。打完气就准备带我女儿一起下海啦。安全，有爸爸你肯定安全。你看这里就是个 Aurora 的海边啊，这帮有这个救生队在我后面，然后比较安全，带我娃来这帮体验一下啊，让他看看这帮的这个大海和这个海上冲浪板的这个感觉啊。爸爸，嗯，我没有那么小。好，我们去那边。浪太大，我们去前面河边冲浪。浪太大。哈哈，那你趴上去。趴好，再往前去点。你坐到这一块，然后扶着这个，好不好？你再往前坐。好，你坐到那。带着孩子一起出来玩，能看着他陪着他长大，感觉就是一种非常大的幸福啊。飘起来，有救生衣不怕的。哦，好厉害，放松，放松，放松。你再躺一下，以后落水了，爸爸能救你。你看，你再躺一下，你看下不去吧？是不是？嗯。有救生衣，你还有湿衣，你沉不下去，是不是？孩子现在3岁半了，开始带他接触大海、大自然，周末都带他出来接触一些水上运动，这样子呢，能够帮助他尽快熟悉水性。鱼，那你要把那个，来，我把面镜给你往上挪一点。好，然后你把脸埋下去看鱼。好了，我们一块来看鱼，把脸埋下去，脸埋下去看鱼。
带他从小熟悉这些呼吸管啊、面镜啊，对大海呢不能恐惧，这一切都是为了以后长大更大呢，带他出去潜水做准备啊。我们一起来看看鱼。来，把脸埋进去，看鱼。这里面有水的话就吐一下，这没带我女儿出来之前呢，我自己带着桨板啊，已经去湖里面去反复测试过了，怎么上怎么下，如果摔了怎么办，如何定点原地急转弯啊，所以我在能够完全掌握安全的情况下，我才带我女儿出来玩的。怎么样，这个板桨我个人还是很推荐的啊，你看带孩子出来玩花钱又不多，而且这个东西又结实，在水深，说你呢，在水深可控的范围内呢，出来玩还是很推荐。然后如果有一帮朋友能约在一起啊，带着孩子都不错，主要是培养孩子对水性啊很有帮助。你看我女儿现在已经都不害怕水了，非常。以后我们长大点还要去潜水啊，以后我还会有更多的这些户外水上水下视频开包给大家看啊。这些装备的东西都非常非常的好用，可以带你去更多的地方。那么谢谢大家的支持啊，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I still remember your number. Can see those digits by heart. With that first drink of the summer. I think about where you are.I dial 235, are you alive? How I miss our late night drives in 4-6. How is it in my mind I flip a switch and 7-2, forgetting you is something I can't seem to do. Even though we were trying